你是否曾感到后悔的苦涩和金属味道在你的喉咙里燃烧？就在你说了一些不该说的话之后，那个可怕的瞬间，愤怒的迷雾消散，你带着痛苦的清晰度意识到，你刚刚在仅仅5秒的情绪失控中摧毁了数月的建设、信任和进步。也许不是愤怒，而是瘫痪的恐惧让你在黄金机会面前退缩，让时刻流逝，并在失眠的深夜里用如果折磨自己。你看着镜子，看到的不是一个指挥官，而是一个自身反应的人质，一个发誓了1000次这次会不同的人，却只是掉进了大脑同样的化学陷阱。这种脆弱的感觉，这种在你不仅仅是自己生活的车辆中的被动乘客的感觉，是一个没有过滤器运作的心智的典型症状，像一只被困的动物一样，对每一个外部刺激做出反应，产生一种耗尽你灵魂的精神疲惫。我想让你知道，这场内心风暴，这个混乱，在这个混乱中，你的选择似乎是由瞬间的电脉冲决定的，而不是由你的真实意愿决定的。这不是你的性格缺陷，而是一个需要紧急打破的生物人质的生物学模式。你正生活在一种慢性反应的状态中，狂暴海洋中一艘没有舵的船，那里每一波情绪，无论是焦虑、愤怒还是狂喜，都决定着你命运的方向，反复将你扔向岩石。现代社会伴随着其持续的触发因素和无限的压力，被设计用来让你保持在这种决策宿醉的状态，总是疲惫，总是落后于你自己的感觉，总是为你在一时冲动下所做的事情道歉。但是想象一下，哪怕只有1秒钟，如果能够暂停触发因素和你反应之间的时间，在你存在的棋盘上做出决定性动作之前，通过掌握绝对控制权，你的生活会是什么样子？今天我们要给你的大脑安装一个新的操作系统——冷静头脑协议。这是一个通过5条基本规则的外科手术般的旅程，将把你的冲动转化为不可动摇的战略主权。我们不是在谈论压抑情绪或成为一个无感觉的机器人，而是学习去感受而不服从，掌握主权间隙的艺术，那个你的全部个人力量所在的无限小的空间。这是一堂密集且具有变革性的课程，所以在我们开始拆除你的旧反应之前，我需要你坚定对这个内容的承诺。现在订阅频道，以免错过你发展的任何阶段，并且作为出席的第一个行动，在下面评论你在世界的哪个地方观看这堂课，让我们连接我们寻求自我掌控的心智军团。现在就做，并准备好，因为你心智的重建立即开始。这种自我毁灭循环的解决方案不是冷漠，也不是消除你的人性，而是采用一种像尖端心智技术一样运作的哲学，应用斯多葛主义。忘记斯多葛派是不感觉任何东西的人，一块没有生命的石头的错误形象。真正的冷静头脑协议不涉及情绪的缺失，而是绝对拒绝被它奴役，把你目前的心智想象成一台未调谐的收音机。你肆无忌惮的情绪只是信号噪音，刺耳的静态干扰扭曲了现实，并引发不必要的恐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调谐到外科手术般的清晰度的频率，在那里你察觉到恐惧、愤怒或欲望，但是带着科学家分析危险数据的距离感去观察它们，而不允许，绝不允许它们劫持你行动的控制面板，并支配你的行为。这种转变的操作秘密在于我们所说的主权间隙。这是一个将反应性的业余爱好者与历史上的伟大战略家区分开来的基本概念。在你接收到的刺激，无论是同事意想不到的侮辱、混乱的交通，还是糟糕的财务消息，和你对它的反应之间存在着一个时间空间，通常是无限小的。绝大多数人生活在紧贴刺激的状态，像膝跳反射一样在自动驾驶模式下反应，从未进入这个至关重要的空间。你从现在起的最高目标是进入这个缺口，并积极地扩张它，将毫秒转化为逻辑统治的心智机动领域。正是在这个安静的间隙中，居住着你的自由、你的选择权和你的尊严。在这个之外，你只是一个随着外部混乱的不和谐音乐跳舞的生物木偶。为了将这种实践锚定在现实中，我们援引马可·奥勒留的形象，这位对已知世界拥有绝对权力的罗马皇帝，他拥有完全的权威去处决任何激怒他的人，或满足任何在他脑海中出现的黑暗欲望。
但他日复一日地选择了相反的道路，铁一般的纪律和持续的自我反省。他深刻地理解，真正的皇权不在于压在他头上的金冠，而在于在政治风暴和帝国瘟疫中治理自己精神的不可协商的能力。今天，你将不仅仅学习理论，而是像他那样的人用来在一个疯狂的世界中保持理智的源代码。准备好，因为我们现在要解剖将把你从环境的受害者转变为棋盘大师的决策算法的5个阶段。你需要建立来对抗混乱的第一道屏障是现在停止规则，这是对你自身生物学的一种粗暴的物理干预。在情绪触发器被激活的确切瞬间，无论是一句粗鲁的话，工作中的一个错误，还是突然的挫折，你的身体进入一种神经化学劫持状态，你的爬行动物大脑仅专注于眼前的生存，接管指挥权，并用皮质醇和肾上腺素淹没你的血管，让你准备好进行一场血腥的战斗或绝望的逃跑。而在现代社会中，这很少是必要的。规则要求你冻结任何外部动作，不要说话，不要打字，不要移动。这种不动比看起来要难无数倍，因为它违背了数百万年来对你尖叫着要现在反应的进化。通过做点什么来缓解内部紧张的冲动是压倒性的，一种恳求通过快速且通常是破坏性的反应来抓挠的心智瘙痒。你的心智会试图说服你正义，要求立即回应。沉默是软弱，但你必须将这个声音识别为一只受惊动物的尖叫，而不是你的理性。最初的战斗不是对抗世界，而是对抗你自己对动能释放的需求。为了赢得这场内部战斗，想象一下风暴中的飞行员的隐喻，想象你在指挥一架穿越剧烈湍流的商用飞机，灯光闪烁，机身剧烈震动，在客舱里，你的情绪是处于绝对恐慌中的旅客，尖叫着飞机要坠毁了。如果你飞行员让自己被这种恐惧感染，并开始和他们一起尖叫，松开操纵杆去捂住脸，灾难是肯定的。你唯一的功能，你神圣的义务，是无视你身后震耳欲聋的噪音，并专注于你面前的导航仪器。保持手在操纵杆上的技术是战术呼吸，生理学的手刹。深吸气数到4，屏住呼吸4秒钟，然后缓慢呼气4秒钟。当你这样做时，你向你的迷走神经发送直接信号，命令心率减慢，并强迫副交感神经系统进入行动。这是一种黑客攻击你自己硬件的方式，告诉你的身体威胁不是致命的，它可以放下防备。当你呼吸时，时间似乎在变慢，创造了主权间隙的第一层。外部世界继续快速旋转，但在你的驾驶舱内，寂静开始安顿下来，允许你听到恐慌之外的东西，你自己的智慧。你不再是风暴，而变成了风暴的观察者，通过你的纪律护盾与它隔开。要注意，当你停止身体时，你中断了愤怒或恐惧的正反馈循环。情绪需要行动来进食和生长。如果你拒绝行动，情绪开始死于饥饿。你仅仅通过拒绝用你的动作喂养它，就在杀死冲动的怪物。这种暂停不是被动性，它是最高形式的战略性心智活动。当其他人在灯光亮起时，像晕头转向的蟑螂一样奔跑时，你保持不动，混乱中的一尊专注雕像。权威正是在这种不动中诞生的，因为谁控制了自己的反应时间，谁就不可避免地控制了互动的结果。通过掌握现在停止，你夺回了反应性从你那里偷走的尊严。没有什么比一个成年男人或女人在公开场合脾气崩溃更可悲的了，也没有什么比一个人在面对侮辱时深呼吸并保持目光坚定更强大的了。你会发现90%看起来紧急的问题，仅仅通过这几秒钟的有意识充氧就会溶解或变小。这看起来像是致命的冒犯，其实只是一个误会，或者是你自己不安全感的投射。现在由于你施加的平静而变得可见，以此确定性结束这个阶段。你最初的沉默是一种武器。通过应用现在停止规则，你不再是你生活经济舱中尖叫的乘客，并最终承担起机长的座位。准备好阅读仪器，并将飞机引导出乌云。随着身体的稳定，我们推进到清晰度的第2个层次，
必要性过滤器。在这里，战斗从生物学转移到逻辑。人类心智是一台讲故事的机器，沉迷于在简单和中立的事实之上添加戏剧性的解释层。你在这里的挑战是进行认知手术，将原始事件发生了什么与情绪判断你对自己说的关于发生了什么的故事分离开来。这是极其复杂的，因为我们倾向于将事实和观点融合为一个单一的绝对真理。如果有人斜眼看你，你的心智不会记录眼球运动，它记录不尊重、威胁或评判。你必须与这种自动融合进行斗争，积极地质疑你的心智提供给你的叙述。问：这是一个可以在法庭上被证明的不可否认的事实，还是我的自我正在讲述的一个故事？想象你的心智是理性法庭，一个真理必须占上风的庄严空间。在这个法庭上，你的情绪是歇斯底里和戏剧化的控方律师，尖叫着反对，指着手指，并试图通过夸张和关于未来及他人意图的毫无根据的假设来操纵陪审团。他们不想要真理，他们想要赢得受害者的官司。你，然而，不是律师，也不是易受影响的陪审团。你是最高法官，坐在高处，手拿锤子。你的功能是看着这些情绪律师，并要求证据在哪里。你拒绝形容词，并要求名词。你拒绝推测，并要求具体数据。通过应用这个过滤器，你学会了剥离事件中承载的形容词。他羞辱性地侮辱了我，在法官的视角下，变成了他用嘴发出了一些组成贬义词的声音。我悲惨地失败了，变成了获得的结果不是预期的。当你移除形容词时，你移除了它所携带的情绪毒药。斯多葛哲学教导我们，困扰我们的不是事物，而是我们要对事物的意见。侮辱只有在你同意它有力量时才会痛，障碍只有在你给它贴上不可能的标签时才会吓人。必要性过滤器是阻止你在这些有毒意见下签字的工具。你会意识到，你大部分的痛苦不来自现实，而来自对现实的抵抗。通过接受赤裸裸的事实，你消除了心智摩擦，释放了巨大的能量。这些能量以前是用来与你自己解释所创造的幽灵做斗争的。这种实践赋予你一种对戏剧的免疫力。当你周围的人被冒犯、绝望，并在水杯里制造风暴时，你带着科学家在显微镜下分析细菌的冷漠观察事件。分析中没有愤怒，只有对因果的观察。你在这里获得的力量是绝对的清晰度。你停止对心智幻觉做出反应，开始与物理现实互动。物理现实总是比想象的噩梦更易于管理。你变成了一个看清地形本来面目的战略家，而不是恐惧希望它成为的样子。在这个阶段结束时，你将已经清洁了你心智的挡风玻璃。必要性过滤器将世界混乱的噪音转化为可操作的数据，允许你旅程的下一步基于坚实的真理，而不是情绪假设的流沙。现在你已经把事实和观点分开了，是时候用卫星视角 view from above 来调整你的感知比例了。危机中心智的自然状态是极度的放大，问题占据了你视野的100%，阻挡了阳光，似乎是宇宙中唯一重要的事情。你的任务是通过强迫一个彻底的缩小，来打破这种以自我为中心的近视。这里的内部冲突是自我的虚荣心，他喜欢感觉自己是一场宇宙悲剧的主角。自我想要相信他的痛苦是特别的，他的情况是独一无二的，世界应该停下来观看他的痛苦。你必须拥有勇敢的谦逊来承认，在宏大的事物体系中，你和你的问题是瞬间的星辰。开始这个练习，想象你自己正坐在你现在所在的地方，接着想象你的意识漂浮出你的身体，升到天花板，从那里看着你自己很小，只是房间里的一此人，继续上升，看着建筑物、街区、城市随着数百万其他生命跳动，每一个都有自己的戏剧、痛苦和希望，升得更高，直到到达轨道。在那里，地球只是一个悬浮在无限黑暗中的蓝色和寂静的球体。从这里上面看，边界消失了，城市的噪音消失了，而你的问题，那场争论，那笔债务，那个恐惧，变成了不可见的，在整体的巨大面前变得无关紧要。给这个空间视角加上时间的维度，
想想在你出生之前的数十亿年和在你死后将来的数十亿年，问自己，这在10年后还重要吗？100年后呢？几乎毫无例外的答案是一个响亮的不。这种视角不是为了产生虚无主义或抑郁，而是为了把你从个人重要性的沉重负担中解放出来。如果这一切都没那么重要，那么你是自由的，可以在行动时没有对错误的瘫痪性恐惧。来自这种微不足道的轻松是达到阿塔拉克西亚 ataraxia 及灵魂安宁的关键。当从太空回到你的身体时，你带回了星星的宁静。问题还在那里，但它不再是一个怪物，它只是一个需要解决的情况，被剥夺了过度的情绪负荷。你重新将悲剧况定为一个单纯的后勤不变。这种视角不是为了产生虚无主义或抑郁，而是为了把你从个人重要性的沉重负担中解放出来。如果这一切都没那么重要，那么你是自由的，可以在行动时没有对错误的瘫痪性恐惧。来自这种微不足道的轻松是达到阿塔拉克西亚 ataraxia 及灵魂安宁的关键。当从太空回到你的身体时，你带回了星星的宁静。问题还在那里，但它不再是一个怪物，它只是一个需要解决的情况，被剥夺了过度的情绪负荷。你重新将悲剧况定为一个单纯的后勤不变。这种视角允许你嘲笑生活的荒谬。斯多葛派不是从不笑的人，而是嘲笑为如此小的事情如此担心的讽刺的人。这种宇宙幽默是对抗绝望的坚不可摧的盾牌。卫星视角恢复了你的比例感，你停止把擦伤当作截肢来处理，并开始有效地分配你的心智作为，为你真正重要的罕见事件保留你的大反应。在结束这个阶段时，你感觉比你的问题更巨大。以前问题吞噬了你，现在你把它托在手掌中，带着巨人看着蚂蚁的疏远好奇心观察它。你准备好计划未来，而没有被它压碎的恐惧。随着视角的调整，我们现在用最坏情况模拟或 premeditatio malorum 来面对对未来的恐惧。焦虑本质上是对未知的恐惧，一个生活在不确定性阴影中的怪物。心智更喜欢怀疑的折磨，而不是确定的痛苦。避免直接看可能的后果。你这里的规则是在恐惧的地下室开灯并直视怪物的眼睛。自然的倾向是天真的积极思维，希望一切顺利并忽略风险，这是脆弱性。斯多葛战略家做相反的事，他故意的可视化灾难，问自己，如果我冲动行事，绝对最坏的可能情况是什么？然后，如果我生活中一切都出错了，我还能生存吗？想象你的心智在和命运下一场国际象棋模拟。一个业余爱好者移动棋子，希望对手是仁慈的。特级大师计算他失去皇后、失去城堡、被困的路线。他在移动棋子之前，在脑海中经历失败，以确保它不会在现实中发生。以生动的细节想象灾难性场景。如果你失去工作，会发生什么？你将不得不削减开支，也许搬家，寻找新机会。这不舒服吗？是的。这致命吗？大概不。通过定义噩梦，你意识到它是有限的且可生存的。当恐惧被量化时，它就失去了瘫痪的力量。现在反转模拟，如果我现在应用逻辑和纪律，最好的情况是什么？对比未来后悔的剧烈痛苦和现在自我控制的持久骄傲，利用对后悔的恐惧作为做正确事情的燃料。这种技术将弥散的焦虑转化为具体的应急计划。与其担心，不如准备。如果 X 发生，我会做 Y。 你创建了一个心理安全网，知道即使在最坏的情况下，你也有一个行动计划。通过预谋邪恶，你也屏蔽了你的心智免受冲击。如果最坏的情况发生，你不会措手不及。你会说，我已经预料到了这个，而且我已经知道如何处理。你消除了经常打碎、毫无准备者精神的惊讶元素。你发现大部分预期的痛苦是不必要的。心智在想象中比在现实中受苦更多。通过面对最坏的情况，你解放自己去大胆地追求最好的情况，因为你知道井底有一个你已经绘制好的梯子。这种模拟给你一种不可动摇的自信，不是那种什么都不会出错的傲慢自信，
而是那种不管什么出错了，我都会站着的强健自信。这是幸存者的自信，不是幸运儿的自信。结束这一点，要理解恐惧不应该被避免，而应该被咨询。他是一个谨慎的顾问，不是一个独裁者。通过倾听恐惧要说的话，并制定理性的策略来减轻它，你将一个内部敌人变成了一个战术盟友。我们到达了算法的顶点，外科手术般的执行。所有的哲学、呼吸和分析，如果是没有在现实世界中以正确的行动达到高潮，都是无用的。在这个最后阶段的危险是分析瘫痪，一种反复咀嚼选项直到机会过去的恶习。斯多葛主义要求行动，它不是一种安乐椅哲学，它是一种战场哲学。这里的规则简单而残酷，一旦做出了理性的决定，犹豫必须死亡。你必须以速度和精确度从思想的领域移动到物质的领域。内部冲突是残留的怀疑，一种再想一会儿的欲望，但你必须切断这个循环。采用创伤外科医生的角色，想象一个在混乱的急诊室里的外科医生，病人在流血，团队很紧张，外科医生不能奢侈的哭泣、发抖或哲学的思考生命。他已经知道需要做什么，他伸出手，拿起手术刀并进行切割。你的行动必须具有同样的品质，冷酷、精确和必要。如果决定是结束一段有毒的关系，你要带着切除肿瘤的人的坚定去做。如果是辞职，或者是道歉，或者是投资你的积蓄，你行动而不回头。要理解，情绪可以，而且可能会在行动之后出现。外科医生可能会在手术后的更衣室里崩溃和哭泣。你可以在采取艰难态度后发抖和感到恐惧，但在执行期间你是纯刚。这种行动与情绪之间的时间分离是高绩效的秘密。你感觉，但在关键时刻不服从。你允许情绪作为后来的庆祝或哀悼到来，绝不作为你行为的引擎。外科手术般的执行，在你面前和在他人面前建立你的声誉。人们学会信任你，不是因为你好，而是因为你是可预测的、一致和有效的。你变成了一股自然力量，一个说到做到的人。每当你基于理性执行一个艰难的行动，你就在你自尊的银行里存入了一枚硬币。你通过经验证明你是你命运的主人。这是真正的性格建设，在压力下采取的艰难行动的总和。你不寻求完美，寻求正确。错误是可能的，但情绪疏忽不是。如果你基于可用的最佳逻辑行动了，你就处于和平之中，不管结果如何。结果属于命运，行动属于你。结束协议，要理解冷静头脑不是一种天赋，而是在行动的锻造中训练出来的肌肉。经过这5个阶段，停止、过滤、提升、模拟和执行，你超越了生物人质的状况，并最终占据了你自己意识的王座。到达这个协议的结尾，不是一个单纯的被动消费数字内容的行动，而是一个区分好奇者和真正的入门者的心智耐力测试。大多数人已经在前几分钟放弃了这堂课，被下一个快速娱乐视频分心，证明他们没有能力维持自我转变所需的专注。然而留下了，你吸收了理论，可视化了实践，现在背负着应用冷静头脑协议的责任的重量。为了与你的理性签署这个新契约，我要求你留下你的点赞，并现在检查你的订阅。不要为了算法做这件事，而是作为一个对自己有意识的信号，表明你重视这种深度，并拒绝现代世界的肤浅。把这次点击视为你新主权身份合同上的初始签名。现在，我要求你在物理世界中进行第一个真正的外科手术般的执行行动。没有被外化的知识像无用的信息一样在头脑中腐烂。我想看看谁是将在这段掌控旅程中与我并肩行走的战略家。去下面的评论区输入2个将定义你从今天起行为的词：冷静头脑。通过写下这句话，你不仅仅是在评论一个视频，你是在签署一项公开法令，在数字石头上刻下你永远不再做你情绪的生物人质的意图。让这条评论成为0点。你钉在地上，划定你的理性绝对统治的领土的桩子。不要做阴影中的沉默旁观者。
宣布你的存在，并向世界展示一个新的棋盘大师刚刚苏醒。最后，斯多葛智慧教导我们，共同利益与个人利益是不可分割的。看看你周围，意识到有多少你亲近的人正在水杯里淹死，因为纯粹的反应性和缺乏心智工具而摧毁他们的生活。与他们分享这个视频不仅仅是发送一个链接，是给在情绪风暴中漂流的人扔一个救生圈。现在就做，为了证明你拥有社会已经失去的稀有纪律，在你的评论中加上这句话，我留到了最后。这将作为你专注能力的社会证明，并激励新来者坚持下去。你现在有了地图、指南针和舵，外面的风暴没有变，但飞行员变了。接管指挥权。我们在下一关键。